掀开经本第二十六面，二十六面倒数第二行，倒数第二行业网分别同居无住亲，无分断罢苦，但受不病不老，自在游行，天衣天食，诸善聚会等乐。这个地方所说的这个业网分别了，这个业网就是大略的意思啊，我们讲大概啊。这是说明西方世界四土苦乐的状况。那么大致上呢，这个经论里面所说的都是凡圣同居土，因为说凡圣同居土啊，与我们关系最为密切，我们绝大多数的人生到西方极乐世界都是到这个地方。那么说同居土无住亲，这是两个世界的比较，我们这个世界无住就重，他那边就轻。为什么还要说无住呢？因为我们是待业往生的，见思烦恼没有断嘛，这是待过去的啊，所以克时而论呢，确实有五浊这个现象啊。不过比起我们这边的环境呢，那实在是相差悬殊太大了啊，悬殊太大了。那么这一个亲字我们要细细的去体会它，那个亲的程度啊，实在讲是我们这个世间欲界天、色界天，乃至于无色界天呢，都不能够跟它相比啊。那么无分断罢苦，这个分断呢，断是阶段啊，一个阶段一个阶段，从大的地方分，我们这一生是一个阶段啊，一生是一个阶段啊。那么来一生来一世呢，又是一个阶段啊。这个就是讲六道轮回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的啊。那么这是大分，如果要细分的话，可以说是每一分每一秒每一刹那都是一个阶段啊，这个都是事实。这个里面呢有八种苦啊，前面跟诸位提到过，这个八种苦可以说是六道里面众生没有一个能够免除的，即使天上啊也不例外。那么这个
内这将有生老病死，天上的人，佛在经上告诉我们，他们福报大。天人生呢是化身，这个身的形态啊，有四种，叫胎、卵、石、化。胎生呢最苦了，人是属于胎生，这最苦的。卵生呢，这是诞生的，比胎生呢这个苦要减少一些。食生呢就更少了，化生呢，这个苦就没有多大的感触了，就天人福报大了，是化身。那么他们通常呢也没有病苦。这个世尊在经上告诉我们，欲界天人，他临终的时候啊，是七天。就是临终七天才感觉到身体有一些不舒服。那么换一句话说，平常他也不生病，他也不病，他也不老啊，没有衰老的相，也没有病苦的相，这福报很大了。但是这个临终七天之前呢，他就先衰相啊。那么换一句话说，他的老病就是在那个时候时间不长很短，但是他所感触的痛苦，我们也没办法想象。就好像这个大富贵人家遭了一点委屈，那就不得了了啊！在贫穷人家看起来呢，算不了什么哦。所以天人在这个时候感觉到非常痛苦。那么死了以后，还是要随业流转。这个六道轮回确确实实有，一点都不假。人生在世间，前面跟诸位提到过，人生难得，佛法难闻，人生最可贵的就是人道容易觉悟。从这方面来观察，古今不一样。古人呢，确实比现在人容易觉悟。这个原因在什么地方呢？古时候环境比较单纯。这个五欲六尘的享受很有限，所以心地比较轻，心轻容易觉悟。现在这是这个物质享受超过古人百倍千倍，这个心思混浊，被这些欲望迷得太深了，所以很不容易觉悟，很不容易觉悟。我们从一个非常浅显的例子能观察得出来，古人对于善恶的报应下去，所以起心动念呢，他都很小心很谨慎。现在人呢，因为科学昌明了，认为这些东西是迷信，大家都不相信了。这桩事情决定不是说我信就有啊，不信就没有，不是这个说法的。你信他有，他存在，你不信他，他还是存在。正是俗话所说的，不是不报，时辰未到
时辰到的时候，你后悔也来不及了。啊，所以这个因果报应的六道轮回鬼神之事，这是确确实实存在的。那么他们也都有分段的八苦，啊，只是八苦轻重差别不一样。虽然天人轻，天人要跟西方极乐世界人一比呢，那他还是严重太多了，啊，为什么呢？西方世界这个分段八苦没有了，在我们这个世间。分段生死要是没有了的话了，那就证阿罗汉果，就超越三界了。啊，在这个地方修行要相当的功夫，啊，这叫要断见思烦恼。那么生到西方极乐世界，这个便宜就占大了。啊，为什么呢？他不需要断烦恼，只要把烦恼控制住，这个佛法里面讲扶烦恼，扶住，我们现在是控制住，它不起作用，这样的条件就能往生，啊，所以这个比断呢是容易太多，啊，容易太多。那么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你所得的利益了，就等于阿罗汉，啊，这是讲在断烦恼这方面呢，等于阿罗汉。如果讲其他的这个智慧德能享受，那阿罗汉是怎么比也比不上，啊，几几乎乎同居土的享受也跟等觉菩萨相差不多，啊，那么这是无苦，啊，无有众苦，但是我不病不老。下面说呢，但受诸乐，啊，哪些乐呢？自在游行，到什么地方去游行？我们现在在这个世界旅游啊，是很多人喜欢的，也是大家非常羡慕的，但是我们的旅游呢，不能超越这个地球，啊，不能到外太空去旅游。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旅游的范围就太大太大了，所以尽虚空遍法界，想到什么地方呢，就到达哪里。他们的飞行工具太殊胜，经上讲的莲花，莲花就是他的飞行工具，啊，他乘着这个莲花想到哪一个国度就到哪一个国度，想到哪一个星球就到哪一个星球，啊，这是我们讲横面的。树的呢，想到过去式也行，想到未来式也行。这个我们旅游要跟他相比，那是天壤之别，啊，这个是自在游行的路。天时天意，这是举出一时，我们这个世间不能够缺少的，所以大家的辛辛苦苦，为什么呢？都为
一时却忙碌啊。西方极乐世界对物质生活呢一点也不愁啊。为什么呢？一切供应随念而至啊，心里面想什么，你所想的就在面前啊。那么这是佛在经上给我们说的很清楚的啊。像经上告诉我们，实在讲西方极乐世界的人不需要饮食了啊。那为什么还设有天食呢？啊，是我们在这个世界无量劫来每一天都需要饮食，饮食成了习惯了，所以到达西方极乐世界虽然不要了，有的时候还会想起来，哎，这好久没吃饭了，还会动这个念头。那这个念头一动啊，那个饭食自然就摆在面前了，一摆在面前这才晓得现在不需要了啊。这个念头没有了啊，这些年餐具啊饭菜啊也通通都消失掉啊。所以不必要你去收拾，也不要去洗碗碟啊，这是干干净净啊，一尘不染啊。这叫一种习惯啊，会有这个现象。那么在极乐世界时间长了，这个习惯渐渐就淡薄，以后啊就没有了。出去的人有这个现象诸善聚会，就是诸圣善人聚会一处啊。古德有说，我们这个人间最可怕的是什么啊？你们每个人想一想看，我们在这个社会上最可怕的是什么？古德告诉我们呢，社会上最可怕的是同行啊。同行因为有利害冲突啊，不择手段啊，污蔑陷害，比这个虎狼还可怕啊！所谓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呐，啊！如果人与人在一起没有利害冲突，就不必提防了，啊，绝对不至于有相害的事情发生了。没有利害冲突嘛？啊，西方世界确确实实没有利害冲突啊，衣食住行彼此都不妨碍，彼此都同样的丰足啊。大家在那个地方呢，真正是一心修道啊，帮助诸佛如来戒因众生啊，我们所说的弘法利生，所以那边都是上善之人。这一点我们也要清楚，要明白啊。那一边人既然是上善之人聚会一处，我们自己的心行要不善，虽然念佛了也不能往生啊，因为跟那边的人啊志趣不相同啊。所以是人以类聚，我们跟他不同类呀，这就入不了他们这个
团体，啊，所以一定要自己志趣和他们相投，啊，志趣相投，志同道合，那自然呢就相应了，啊，自然相应。所以这个是平素我们要觉悟，啊，这个地方的誓缘要放下，一心的向道，啊，再看下面一段文，方便提巧观，悟成空至极之苦，但受游戏神通等乐。这个四徒里面所说的苦，凡是生到西方极乐世界，这些苦都没有，啊，都不受。啊，四徒里面所说的乐，生到极乐世界的人，通通都有份，啊，都有份。这个方便图里面，这是已经断了见思烦恼，念佛的功夫深，啊，得到四意心不乱。体空啊，使聪明智慧更高，啊，不但他闻法，在日常生活当中他领悟的力量啊很强，知道万法皆空，知道一切法了不可得，啊，这个是高度的智慧，不是在极乐世界像在我们这个世界修行，小乘人到这个境界呢，我们通常叫他入偏真涅槃，宇宙人生的真相啊，我们讲真相，佛将事实真相叫我们从三个方面去观察，啊，这个三方面起下用，如果我们明了懂得会用，那你这一生就会很幸福，就很快乐，啊，体验是空的，决定不可得，啊，你得不到的，啊，这个相呢是有的，是可以受用的，啊，所以你在受用啊，你不要执着，你认为你有所得，那你就错了，你就会生烦恼，就会有痛苦了，啊，你要晓得这个相有可以用它，所以用呢要用中，啊，我们中国儒家呢讲中庸，啊，所以中国古圣先贤佛教没有传到中国，我们中国人会用中，啊，会用中，佛法里面也是用中，佛法讲中道，儒家讲中庸，所以要懂得用中，不偏有也不偏空，两个都不偏就是中。
所以你用的时候要用中。这个中是从这里来的，是从这里来的，不能偏在一边。我们佛给我们讲的，我们凡夫不懂，凡夫用有，他不懂用中，他用有，一切都是有，智骨样样都有，所以就有很多很多的苦恼啊，烦恼。这个二乘人呢，小乘人呢，他知道那个有是假的，体是真的，叫真空，他用空，用空他不用有，所以用空呢，它不起作用。换句话说，它永远呢在定中。这个地方叫成空寂呀，它入定，在定中呢它不起作用，所以它这个并不圆满。菩萨呢懂得用中，菩萨用中，空有两边都用。两边都不执着，这叫中道。所以他有啊，游戏神通等路啊。所以菩萨非常活泼啊，不像小乘呢那么呆板。凡夫愚痴凡夫愚痴，小乘呆板呢，菩萨活泼所以菩萨用中那么这叫方便土申报心观缘，无个别不容之苦，但受无碍不思议乐。这个用中呢有两种，这个申报土是用中用中有两种，这两种是比较上苦乐。前面所说的这个次第三观，一心三观，这个次第三观就有个别不容之苦，因为他的境界是有次第有等差这个三观呢是空观假观中观，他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的当中有界限，就是有个别了，不能圆融这个呢在大乘菩萨里面显示出这苦处，这一心三观的人啊，这个现象就没有了无论念一法随便念一法，他都知道即空即假即中体呢是空的，相呢是假，有是假有空是真空用呢是中，所以随念一法了，空假中三谛圆融，没有个别不圆融之苦，因此他那个境界就是华严经上讲的离思无碍，四思无碍菩萨在这个世间跟我们大众处在一起，所谓的是和光同尘跟我们生活完全打成一片，但是真正讲的受用可以说完全不同我们呢在这个世间六根接触外面境界，有苦乐忧喜的感受，
菩萨没有，菩萨苦乐忧喜舍通通没有，那叫做乐。所以这个乐不是苦乐之乐，苦乐之乐呢还是苦啊，乐直了苦就来了，所以乐是要坏苦啊，苦乐两边都没有了，这叫真正的乐啊。所以他实实在在是如不思议无障碍的境界啊，没有障碍了。借光就近等啊，这个是四徒里面最高的了啊，是如来果地的境界。无法身生漏真常留住之苦，但受称心圆满究竟之乐。那么这个地方有个名词，也是佛学的常识，叫法身僧漏真常留住。这些字样是形容词，不是真的啊。真的这个法身真如这里都还能出毛病吗？这不可能的啊。这个就是我们常讲的真如本性上面的这个烦恼还没有去得干净啊。所以佛法的修学诸位一定要知道啊，一定要明白佛法里面讲真妄，真是本有，妄是本无啊。你的烦恼你的妄想本来没有啊。我们今天烦恼很多，痛苦很多，妄想很多啊。那么这些东西的根源呢，佛给我们说的很明白啊。华严经上讲得好，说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啊，跟诸佛如来没有两样，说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佛这是一句话了，把我们六道凡夫的病根说出来了。我们的病根就是妄想执着那么佛法的修学呢，就是把妄想执着除掉而已，没有别的。但除其妄，莫求其真啊！你可不要求真，求真是什么？求真那个念头就是妄想啊！妄去掉了，真就现前了嘛！啊，这个真就是真心本性，真如本性就现前了。啊，所以只是除妄而已呀，啊，啊，
那么这个执着呢，就发展成为我执。现在一切凡夫都认为这个身体是我，佛告诉我们，这身体不是我。哎，你执着这个身体是我呢，是大错特错。啊，这叫我执。破了我执，就证阿罗汉了，就出了三界了。换一句话说，你要有我这个念头在，三界就出不了了。决定在轮回，轮回从哪里来的？我执造成的。啊，如果有法执在，就不能见性。啊，禅宗讲明心见性，就见不了性。法执破了就见性，我执破了就出三界，就脱离轮回。啊，所以诸位想一想。佛法大小乘法门呢很多，任何一个法门都可以帮助你出三界，都可以帮助你修行正果，啊，这是理论上讲是平等的，事实上呢，你自己呀去想一想看，你还有没有我？如果有我呢，哎，那你修行的功夫不到家，三界出不了。啊，要我没有了啊，三界才出去了。诸位想想，刚才我们讲的生老病死、求不得、怨憎会、爱别离、五阴之身，这都从哪来的？都从我来的。如果我没有了，我没有了生老病死，就没地方落去了。啊，所以这个一切苦啊都没有了。啊，知道是一切苦啊都是从有我而来的。啊，所以它的根呢是执着，啊，法执就是言变成所执障，我执啊变成了烦恼障，无量无边的烦恼都从我来的，啊，这个要知道。所以佛法自始至终啊，破二种执着而已，啊。我执破了，刚才讲了，小乘就毕业了，证到阿罗汉了。法执要是破尽了，就成佛了。啊，那么现在说呢，这个净光菩萨，我执当然没有了。啊，方便土的菩萨呢，我执就没有了。凡圣同居土有我执。方便土以上呢就没有了。那么虽然我执没有了，法执没有破干净，啊，只破了一部分或者是一大部分，啊，还有一小部分的执法执啊没有破干净，这就叫做法身生漏，啊。生好像我们这个杯子一样，这里头有裂痕了，外面里面装的水呀渗出来了，漏出来了，就比喻这个意思，它还有一点破损，啊，这是比喻，并不是法身真正出毛病啊，法身不会出毛病的，啊，用这个比喻，这个真常留住，这个真常就是本心，啊，就是真如本心。那么到这个即光究竟呢，实在讲是，法执断尽了，啊，完全没有了，啊，所以真如本性圆满的显示出来，所以它的受用啊是称性圆满究竟落，啊，这个地方我们也要晓得。大乘这个十报土的菩萨，啊，十报土就是离业心不乱的菩萨，破一品无明，证一分法身，
他就得称信之乐，但称信呢，他没有圆满，他没有究竟，啊，所以圆初住菩萨跟佛通通都称信，一个圆满，一个不圆满，啊，一个究竟，一个不究竟，啊，但是啊，都是称信。那么这是四种这个净土里面苦乐做一个简单的报告。下面这一段呢，这可以说是结论，也是教给我们修学的原则。然同居众生以持名善根福德同佛故，圆净四土圆寿诸乐。这个一句解释了我们每一位同修要牢牢地记在心里，这是一切经论法门里面所没有的。所以这个经在一切佛经里面称为第一经，就是这个道理啊。一切法门里头最殊胜、最不可思议啊，也在这一句当中。同居众生，正是指的我们自己啊。我们今天能生极乐世界，能见阿弥陀佛，我们没有断烦恼。换句话说，两种执着都没有破啊，这叫做待业往生啊。这个业就是我执与法执啊，两样东西我们带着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啊，并没有把它断除。那么我们所用的方法是信愿持名，对于西方极乐世界，对于阿弥陀佛，我们决定相信，没有一丝毫的疑惑，这叫信。我们一心一意的向往西方极乐世界，一心想见阿弥陀佛，这是愿。用这样的信愿来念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叫做持名啊。如果没有信愿，念这句阿弥陀佛佛号不叫做持名。啊，这叫持名念佛。持名念佛的底下讲了善根福德同佛。同哪一尊佛呢？同阿弥陀佛，同释迦牟尼佛。本经后面说了啊，释迦牟尼佛之所以能成佛，就是念佛成佛的。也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啊，一切诸佛最后修行成佛都用这个方法啊。所以唯有信愿念佛
这个善根福德才能达到究竟圆满。你修其他的法门不错，是有善根，是有福德，善根福德不究竟，不圆满，唯有念阿弥陀佛了，你的善根福德会圆满。啊，你要问为什么念阿弥陀佛善根福德就会圆满呢？这个问题诸位要是深入无量寿经啊，本经的疏钞跟要解，你要是熟透了，这个答案呢就明白了啊，确实不可思议。圆尽四土啊，着重在圆字，圆是圆满，一丝毫欠缺都没有。那么换一句话说，这种殊胜的功德利益，除了成佛之外，等觉菩萨这个净土没有缘呐，住落受落也没有缘呐。啊，等觉菩萨还有一品生相无明，没有破，所以他不圆满。试问问，我们念阿弥陀佛，待业往生，生到西方。同居土下下品往生，我们的享受居然是圆尽四土，圆受诸乐。那么我们要问，藕益大师说这个话是不是过分了？真的是这样吗？谁能相信呢？诸位学佛，对于佛的经论研究的不多啊，我这一听啊，你们都点头啊，都相信了，这是你们有福气啊，不容易啊。如果佛经念多了，看到藕益大师这话，哎，藕益大师太过分了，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哪有这个现象？一定会起疑惑，所以这个法门叫难信之法了。藕益大师说的话是真的啊，我们怎么能够肯定它是真的呢？诸位去念无量寿经，你去念四十八愿啊，无量寿经第六章四十八愿，你念念看是不是这个意思啊？所以确确实实由经典做依据，藕益大师的话不是随便说的。啊，我们今天能够遇到这个经典，遇到这个法门，这正是古人所讲的无量劫来稀有难逢的一日，我们今天遇到了，能够逢到了，这是最值得我们庆幸的。只要这一生当中把握着机会，不要失掉，决定成功啊，我们所得的乐是圆满究竟之乐啊，所断的苦是断得干干净净，一丝毫也不会剩下的啊，这才是天上人间第一等的大福德之人。
再看下面一段，佛此极乐最深，不在上三土，而在同居啊。这句话说的太好了，良以上之，则十方同居，殉其殊特。下又可与此土较量，所以凡夫优如而从容，恒超而度越，佛说苦乐亦在于此。啊，这是指出佛为什么在这个经上特别注重啊，赞叹西方世界之路，又多说我们这个世界之苦啊。他说这些话用意在哪里？欧耶大师为我们解释说啊，就是这一段，那么厌苦求乐呢，这是人之常情啊，哪一个人不想得乐离苦呢？可是苦能离开吗？乐能得到吗？俗话常说，一饮一啄莫非前定呢。人有命运，富贵穷通乃至于生死都有定数啊。凡夫很难呢逃得过定数的啊。然而定数可不可以逃脱呢？可以的。那要在乎你自己修福积德啊。我们世间人，无论是中国人是外国人，大家心目当中所求的都是一样的啊，求财富啊。哪一个人不想有钱呢？钱越多越好啊，外国人也不例外啊。我在大拉寺遇到外国人，问他们要求什么，他们也求财。求聪明智慧，求健康长寿啊。古今中外呀，问问大家所求的这三个大概都排在啊，哎，前三条啊。而这些呢确实有定数啊。求是妄想啊，妄想怎么会求得到呢？求不到的啊，天天打妄想求不到的啊。就求神啊，求神明保佑啊。外国人求上帝降福，那叫迷信呢 啊。那叫谄媚呀，八戒鬼神呐、啊！鬼神有权能帮助你吗？没有，那叫迷信，那叫妄想，迷信妄想，
无济于事，求不到的。啊，所以佛教给我们，唯有修福积德，那才能真正改造命运。啊，所以人不能没有福，不能没有德。有福有德，你所求的这三样东西，自然在其中。没有福德了，纵然得来了，也很快就失掉，保不住的。所以福跟德就重要，非常非常的重要。哎，佛教给我们，这个世间，这叫像小事，啊，财富、聪明、智慧、健康、长寿，这小事啊。怎样能修得呢？啊，能够得到呢？这得到就是我命里头没有的，没有的得到叫真正得到，有的得到那不算是得。啊，命里头确确实实没有。佛教给我们这三种是果报，果必有因，你修因就能得果。啊，种瓜是因，得瓜是果。啊，种豆是因呢，得豆是果啊。要知道因果。啊，那么我们要想得财富，财富是果报，因是什么呢？因是财布施，你能够啊施财。能施财，你得财富；能施法，你得聪明智慧；能施无为，你得健康长寿。啊，所以这三种是因呐。你不修因，哪来的果报？啊，那么什么叫施财？我们是以财物，别人有缺乏的，别人有需求的，我们能够帮助他，啊，能够欢欢喜喜的帮助他。你种这样的因，你命里头就增加财富了。所以不可以贪财，不可以吝财。啊，吝是舍不得。啊，要舍得。啊，所以这个舍得也是佛教的名词，舍就是施舍。你能舍，底下就会得到。啊，你不舍，就不得了。所以一定要能舍。法布施，法是方法，别人不会，我们欢欢喜喜的去教导他。啊，这个果报呢的聪明智慧。啊，无为是别人有恐惧，身心不安，我们能够帮助他。使他身心得到安稳，离开恐怖，这叫施无畏。果报是健康长寿。啊，那么在佛法里面非常明显表现的，比如说是不杀生，这是施无畏。啊，不恼害众生，不杀害众生，素食是食无味，啊，不吃众生肉，啊，众生对你不会有恐怖，这个
得的果报是健康长寿。那么佛给我们讲的真的是有道理啊，这个是世间的小的果报，小因的小果，这三种事叫小因的世间的小果啊，财富、聪明、智慧、健康、长寿啊，小果报啊。这个念佛了是大福德，是最上无比的大福德，他是直接把阿弥陀佛无量界中修行的善因善果啊，通通作为我们现在的修因。你说这个真正不可思议啊！所以念佛的果报啊，能超越六道轮回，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一生成佛。这个事情知道的人确实不多啊，所以我们讲的时候，修福积功累德，信愿持名是第一样的。这是无量的福了，无比之福啊！啊，一生当中圆尽四途，圆受诸乐。换一句话说，这是把佛果地上的这个福德的什么拿到我们做修因的。所以你如果真正明白这个道理，晓得这个事实真相，你不可能不念佛啊，而且你一定念得非常勤快，你不会中断啊。为什么呢？修大因证大果啊，那个大果报了，这些小的通通在里头了，全部都包括了啊。小不能报大，大能报小啊。所以这个世出世间一切善果通通在其中。那么这个是极赞叹极乐最殊胜的，这在同居图。为什么说的是同居图呢？设方一切诸佛都有四种净土啊，我们释迦牟尼佛也不例外。我们现在居住这个地球啊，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凡身同居土。那么要跟极乐世界相比，迅期说的迅是差一等啊，跟西方世界比要差一等啊。没有，就是比不上西方世界的殊胜，比不上西方极乐世界的奇特啊，这不能够比。这是讲十方诸佛的同居土，比不上极乐世界。下面呢，又特别说跟我们这个世界相比，啊，又可与此土较量，啊，我们这个世界呢，跟这个西方世界那相差的更远了，啊，所以凡夫犹如而从容。这个话就是说，六道凡夫。不仅是我们这个世界，十方一切诸佛世界都不例外。
要想超越六道，超越轮回，是一桩非常困难的事情。啊，诸位想想看，这烦恼我执要断尽，才能够超越轮回。啊，这是一个很现实的事情摆在我们面前。啊，是非人我贪嗔痴慢能断得了吗？纵然得禅定，啊，定中这东西不起作用，啊，定中不起作用，把这个烦恼扶住了，没断，没有断就出不了三界。所以世间禅定分着八个等级，叫四禅八定。啊，这八个等级呢，就是看到你定功的浅深，你能够扶多久。换句话说，你能够控制多久它不起作用。最高的境界，这是第八定，非想非非想天，就是四空天里面最高的。佛给我们说，他能够控制这个烦恼不起作用，能控制八万大劫。这个是六道里面禅定功夫最好的人，都叫做世间禅定，啊，不能超越六道就叫做世间。比这个定功更深一层，第九定了，啊，第九个阶层了。这出了三界了，啊，这叫正阿罗汉。所以阿罗汉的定功啊，叫第九定。啊，我们通常讲九次地定，啊，这才能出得了三界，不容易啊。那么现在这个法门，只要我们具足心愿心，老实念佛了，就很容易、很从容的超越三界了，横超而度越。啊，横超是不必经历四禅八定，不用经历什么，就从人间就跑出去了，啊，就出去了，这叫横超啊。古来祖师跟我们说，这个法门叫万修万人去，说明它容易。我们在《无量寿经》、在《疏钞》、在《要解》里面，看出古人所说的这一段事实，真实不虚啊！啊，即使在这一生当中，造作重大的恶业，
忤逆食物，果报在地狱啊。现在呢，这个地狱果报还没有现前，这个时候念佛求往生呢，依然来得及，一样可以成就。啊，这个就是犹如从容的意思。两个世界仔细做一个比较，做一个较量，我们信心兴起了，愿心可以建立了，只要人深深相信极乐世界的殊胜，以真心真愿求生，一心一意的念佛，经论里面所说的一切境界，我们自自然然都得到受用。那么这时欧耶大师为我们说出佛苦口婆心，说明两个世界苦乐状况的用意。我们再看下面经文，又舍利弗，啊，这又叫做舍利弗的名号，啊，前面说过，凡是叫着名字，下面经文都特别重要。极乐国土七重蓝唇，七重罗网，七重行树，皆是四宝周匝围绕，是故彼国名为极乐。这一段经文是说明西方世界地利之乐啊，我们中国人喜欢讲天时地利人和啊。在西方世界这三个真的都具足了，这是地利，也是说明利苦得乐之意。这一段是讲居住的环境，这是介绍西方极乐世界，我们到那里去的时候居住的环境大致的情况。蓝唇就是蓝杆，这个诸位要是有休闲的时候，我劝大家到中国大陆上啊去观光旅游。那么去大陆，你们一定会去北京，你看看北京的皇宫，那个建筑啊，一道一道的栏杆，就雕栏玉砌，啊，非常的美观。这个栏唇呢，就是讲的这个栏是横的，唇是竖的。竖的叫唇，横的叫栏，啊。罗网呢？现在在中国好像我没见到了。啊，从前有，可能都被破坏了。啊，现在也没有
修复。到日本可以看到，日本佛教也很兴盛，寺院他们保养得非常之好。这个说到日本呢，这近百年当中啊，欺负我们中国人，中国遭这么大的灾难，这个灾难确确实实是日本人带给我们的。可是我们到日本去看看，对于这个民族啊，也不能不佩服。他们虽然以全心全力吸收西方的科技文明，但是对于他们自己国家固有的这些东西保护得非常完整，不像我们中国全都被糟蹋破坏掉了。那么这些宫殿多半是唐宋时代建筑的，我看了很多很多，他们这个建筑啊，这个结构啊，是用汉唐时候的结构，不像中国大陆，中国大陆许多寺庙是明清，明清呢外面非常的华丽，这个飞檐，日本这个飞檐少见。是这个汉朝时候的样子，非常的庄重，非常庄重。那么所用的材料，即使它坏了，在修复的时候还用同样的木材，同样的方法，跟以前一模一样，不能不叫人敬佩。殿宇很大，你进去之后一尘不染，所以这个国家能在二次世界大战战败，再能够站起来复兴，成为全世界大众所尊敬的，不是没有道理。我们看到之后真的生惭愧心了，特别是中国古礼上所讲的，在中国已经见不到了，到日本还都能看见，我们都礼记里面讲的那种生活方式仪式，在日本还保留着，不容易。日本人穿的这个衣服，我们现在叫和服，在从前呢也叫五服，那衣服叫五服。那什么时候？春秋时代呀，战国时代，五岳他们是从吴就是现在的江苏，从那个地方把我们中国的衣服带回去，一直保留到现在。他那个和服就是吴服，所以他住的房子，一切生活这个文化，全是我们中国春秋战国那个时代的，今天还保存呢，在我们中国已经绝迹了，没有了，找不到了。我那一年到日本去，日本人修马路，这个有一条路是古道，
他们在都市计划的时候，马路修在古道的外面，这条古道完完整整地保存住，啊，十字路。这些地方值得我们深思，值得我们尊敬。啊，对于古籍之爱好，对于古籍之保存，真的是世界第一。所以在日本这个大的寺庙里面，我们看到罗网。罗网呢是用铜丝制成的，啊，铜丝它是保护梁栋，啊，因为它这个梁栋啊都是高度的艺术品，啊，一个是防灰尘，一个是防鸟雀去筑巢，啊，去做窝，啊，这个防止，啊，这叫罗网。行树，这是树木，啊，行是说这个树木种植的非常整齐，非常美观。那么这是六菊三种，这个树木都用作旗。也许有人看到这个字，每一家都是七重兰春、七重罗网、七重行树，这看久了就讨厌了，这有什么好看的，是不是？家家都一样，是不是？所以诸位要晓得，旗不是数字，啊，不是个数目字。旗代表圆满，啊，代表圆满。那么佛经里面常用的用旗代圆满，用十代圆满，在数字呢，一到十是一个圆满的数。啊，旗怎么说法呢？旗是讲啊，四方、上下当中，啊，这就圆满。啊，这个圆满呢，就是称心如意。你喜欢什么样子，它就变现什么样子，啊，所以能够称自己的心，满自己的愿呢，就叫圆满，用其来做代表，啊，是这个意思啊，而不是一个数字，啊，如果我把它看成数字，这就错了，啊，所以它是表法的。那么藕益大师在此地呢，说他是表这个七重啊，表七颗道品；四宝呢，表常乐摩经，啊，他是表法的，啊。那么这个说法说的也非常之好，啊，是不是只是这一种表法呢？不止，啊，他所表的是无量。啊，所以它才真正是圆满的。如果代表一种两种，那就不是圆满的。啊，它代表的是无量无边。啊，所以这个世界决定称心满意，没有一丝毫缺陷。啊，那么这个意思，我们在《无量寿经》里面可以圆圆满满的见到，清清楚楚的说明，啊，释迦牟尼佛、阿弥陀佛为我们讲的很详细、很明白。四宝下头有注解啊，叫周匝围绕，啊，这是。周匝是一层一层的围绕着这居住环境啊，四柱柱果名为极乐。我们看底下的注解。那么这刚才说过，他这个表法是究竟圆满的表法，
数之不尽，这不可思议。欧益大师在此地是为我们说出一个意思啊，这就是代表切克道品。四宝表常乐我净四德，周匝围绕者，佛菩萨等无量住处也，皆有四宝，则自功德深。周匝环绕呢，则他行甚别，此即乐真因缘也。那么摩耶大师为我们设的这个表法是很有道理啊，说出西方极乐世界无比的殊胜庄严从哪里来的啊？西方极乐世界是果报啊，果必有因啊，究竟是什么因缘成就这样殊胜的果报？那么这个因缘细说在无量寿经，欧益大师用最简单的言语将无量寿经上所说的为我们一一点示，这个是非常难得。那么这个是讲的佛是阿弥陀佛，菩萨凡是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都是菩萨，我们这个世间有六道，有十法界，西方极乐世界没有六道，没有十法界，只有两种人，一个佛一个菩萨啊，所以这个世界就非常非常的特殊了啊，说明阿弥陀佛与诸菩萨大众的住处。西方世界是平等世界，无量寿经四十八愿是净土中最原始的根本经典啊，四十八愿是阿弥陀佛自己说的。十方世界的众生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之后，身体相貌跟佛完全相同，诸位要知道我们这个相貌是福报啊！哎，你看那个福有福的人，他生个有福的相啊！啊，聪明人有个聪明相啊！哎，长寿人有个长寿相啊！这相貌是果报啊！假如每一个人生到那里去，相貌都跟佛一样了，那么他的福报一定跟佛一样大。他的智慧寿命一定跟佛相同，果然不错啊！四十八愿讲的一点不错，所以欧益大师在这里讲，我们心愿持名那个福德，善根福德都与佛相同啊！所以这个心愿持名真正不可思议啊！啊，这个是。世出世间所有一切的业因都不能够跟他相比的啊！这念佛人是真正有福啊！啊，念佛人不但天地鬼神恭敬你，
就十方诸佛赞叹，一切菩萨都敬重啊！啊，我们为什么不修呢？啊，为什么叫这些鬼神笑话呢？啊，甚至于招来一些侮辱呢？啊，这个是大错特错了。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了。